大岩炮是我们黑龙江刮得最厉害的一种风，特别是冬天，这种风刮起来打着旋儿，呼着哨，人根本睁不开眼睛。我妈就像这种风，有人干脆叫她大岩炮。长大以后也给妈当兵去啊。你在那干啥？我不想当兵。你那没出息的东西，说让你当兵你就没出息呢。你这是咋的了？没出息跟你损爹一样。我损爹咋了？你别为了叫我损爹把我老爷活活气死了。你个小兔崽子，学会揭你妈短了是不是？听谁说的？听谁说的？脱了！你那损爹不教你别的，脱了！家写信去了吗？写信都这么长时间啊？人家觉得我写的好，捎带手就炒了俩菜，我们俩喝了两盅。哎，我专门给谷子带肉，胡子。哎，还有这个糖，看见没有？来，叔哥，你也吃一个。去去，不吃拉倒。你就不能不吃人家的？你嘴就那么馋呢？你这傻娘们，说啥呢？啊，你这傻娘们，这跟馋不馋有啥关系？你用这个馋不馋有啥关系？你打我干嘛？你说打就打你！我一打你就往外跑！我不跑让你打死我呀！你自家爷们天天打呀！你为什么老躲我？你行了吗？你要脸不要脸？你不会说？你还手是不是？你不会说？说，你就别打了！就你馋！我跟着我！改造你这么多年你不听？你改造谁呀？你不打你了，我都不打你，我不打你才怪呢！你让虎子看着像啥样啊？啊！起来！爸，我妈为啥老打咱俩？嗯？啊？那是因为你妈对咱俩恨铁不成钢呗。爸，我妈老是让我当兵，我不想去，我想找父。你小子，我就知道心眼儿多。教书好，教书有出息。爸，我服你，我恨我妈。你能恨你妈吗？这个儿子如果要恨妈，那成啥？
啥？多子，你想变成王犊子吗？嗯。来，预备，起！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吴慧德，起来了，起来了。胡子，起来，起来了，听见没有？胡子，我再睡一个钟，一个钟，半个钟，半个钟。我说你这傻娘们儿，拿那么粗的鞭篓子来击我，你行了吗？哎呦，我再睡一会儿行不行？起不起来？起不起？起不起？是懒相，天生的自然也懒相，天生的自然懒相，又馋又懒你，你都把我儿子带坏了你。你起来。快来买，快来挑，来晚就是捞不着啊！有小这么多东西吗？哎，你下次记着啊！这头磕鸭大娘一毛钱，哎，是新的，你要要这个就两毛钱，你就拿去。这不新，这是啥呀？哎呀妈呀！这我给一千八带的，哎呀。不愧是秀才哈，八成新，你翻看看吧。哎呀妈呀，二柱子，这啥呀？你给我拿来。哎呀妈，一千八，整晚都想啥呀？这砍这管什么用啊？快买货，看看货的。这能什么好娘的？拿来了吗？大妹子，那我办事你还不放心？拿来了。你好，看着走吧。哟，钢笔都有了。爸，开大会了，开大会了。啥？选民兵连长，过去看看吧。有啥好看？选谁啊？哦，捡了捡，捡了捡，快快快，捡了捡，捡了捡。乡长，你把说。那我当兵兵连长啊？行。还有一条啊，你们以后都得听我的，谁也不许再叫我大洋炮了。好。啊，咱民兵啊也是兵，当兵就得像个当兵的样，好不好？好。讲得好，鼓掌。你和啥老婆尿了你啊？别笑了，你俩干啥来了？
胡子，走。笑啥笑你们？严肃点你。立正，立正。爸，一千八，咱俩一千八呀。啊，哎呀，本名叫刘雅欣，十七八岁啊，出落得如花似玉。他妈都扬言，谁要想娶我家闺女，先拿出一千八百元来。哎呀妈，谁能拿出那么多钱来？这不，他爹一死啊，他妈倒是改嫁了。到现在啊，都没人能拿出这么些钱来。这不，这个一千八的外号倒是给落下。这儿吗？哎呦，就这儿。哎呀，疼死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你说你也是，还以为自己是年轻小姑娘，不就训个民兵吗？差不多就行了。那能行？本来就人干啥的样子。你说你啊，长着一个白皙的皮肤，修长的腿，挺有娘味儿，咋就不干点？不干点女人事儿？其实啊，天地万物，阴阳所致，人也如此啊。我说你没完了是不是？行了，快点，妈妈，来，进来，进来，叔。叔，是不是就知道姐姐这点事儿？你今天快点，我累了。快吧，猪，今天猪忘背了。干啥来了？我跟大伙儿一样，割麦干活。人家地头地尾割两个来回了，你还没割出三步长呢，有饼都造不少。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丢人呢啊！那不行，你不能剥夺我的劳动权利。那行，你也到大队部做饭去，就算点劳动了，行吧？这个用不上。
别干了。你那是写字的少。脸上全是灰。哎，那个，开饭了！开饭了！开饭了，快点！开饭了，吃饭了！来来来，你快点！啊，好，红红红，哎，快快快，赶紧赶紧！哎，饿坏了吧？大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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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，吃吧吃吧，快吃吧，大家饿了啊！别抢别抢！饿坏了吧？回头。你忙活一上午，你也过来吃点来。我不急，我不急，你们忙活半天了啊！你们赶紧吃，赶紧吃啊！虎子，虎子，妈，虎子，你看，我给你好吃的，嗯。给你爸分着吃。嗯，去吧。爸，吃。我儿送蛋，与我食。儿蛋，吃。你明明这谁给的呢？1800。你咋知道的？儿子，你快点吃，吃完了我带你去溜达溜达啊。咱去哪儿溜达溜达？啊！哎，我那什么，我来送这个来了。我和虎子，我们俩没事瞎溜达溜达。啊！吃了鹅蛋，也不说声谢谢。谢谢姑。哎，不谢啊。哦，那走走吧，虎子，咱来走。哎哎，虎子，走，跟姑进屋吃糖去。哎，润呢。虎子，吃糖。
猴子，鼓励一波啊。你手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姑，你擦啥了？咋那么香？香吗？香。有啥味儿？香。甜的。哎。臭小子，快吃点菜。来，猴子。啊，苞米，亭亭玉立，顶着银白的穗儿。甩着红缨子，这山上的野山楂、无味子一嘟噜一串的，迎着秋日的艳阳，等着咱俩去摘呢。爸，你真会说。那当然了，我好儿子呀。胡子，我敢说啊，这满屯子没人能说出这样的话，你信不？信。爸，你咋这么高兴？远上寒山石径斜，白云深处有人家。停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妈知道了，咱俩又得挨揍。你妈现在忙着呢，顾不上咱俩。爸，我是你儿子，咋别人说我不是呢？你说呢？是。哎，对喽，虎子，那些人啊是嫉妒咱爷俩，想挖咱爷俩的墙角呢。咱让他们挖不成。同志们，今年的麦子收得贼快。咱民兵啊，就是先锋，白天干活，晚上站岗巡逻，有情况要及时报告。报告连长，我昨天在江边的苞米地里发现了烧过的苞米和土豆的痕迹。一定有可疑人在这活动过。从今天开始，三人一组，轮流在这蹲坑。是。咋样，连长？啊，这也不是回事儿啊，在这蹲了两天了，啥情况也没有。大家辛苦了，休息去吧。哎哎，这个黑旋风里不对，
啊！小老鼠上灯台，偷油吃下不来，叽里咕噜滚下来。眉梢眼角声音笑貌老欢声，快走！往哪跑你？所有的清白都在这手绢上了。
不会的啊！说啊！你先放我杀死你！你个骚货！你说啊！我杀死你！说啊！你个是我男人！滚！啊！我杀死你！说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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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脸的东西！骚货！跑！你先打我，都会打死你！不要脸的东西！阿牛，你要脸！没结婚就怀别人孩子了，这不该怎么回来的？妈，我爸呢？秦爸，你等着，回头我再收拾你。看我家五魁子没有？村长，看见我家五魁子了吗？你又打他了？我打那个不要脸的。哎呀，我还有事要跟你说呢。你昨天抓那人呢？还真是个越狱潜逃犯，吴慧德，吴慧德，吴慧德，你个混蛋王八蛋！吴慧德，吴慧德，你还委屈了是不是啊？好啊，又跑你爹这坟上告状了是不是啊？出来，跟你爹多不多么丢人现眼的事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吴慧德，吴慧德。夹得动，算你命大。把手给我，把手给我。你说，就你这猪不吃口不啃的东西，还有人喜欢上你呢？喜欢你啥呀？我就奇怪了。你说你哪来这么大色胆的呢？啊，肯定是一千八把你勾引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现在后悔死了吧？啊，要不哪跑你爹这坟上来作践自己呢？你，吴慧德，你咋的了？吴慧德，说话呀！你咋不说话呢？慧德，啊，你这饿晕了咋的？啊？走，回家，回家，起来，回家，回家！你再跪着亲我，你要是好好亲我，我就原谅你。我求你。
里吗？你说啥不会得？里。你说这话不要脸！当初就你们家的成分，在你们村儿，你落魄的人不人鬼不鬼的，我像捡破烂一样把你捡回来，你才活个人样。要不是我跟你结婚，你还指不定在哪儿要饭呢。现在跟我扯什么男人味儿、女人味儿？你想跟我离婚，做梦吧你！你妈！你休想！少奇，立正！想左转，想右转，想右转，你先吧。啊，你往哪儿转呢？我没听清楚。你耳朵塞驴毛了？不是连长，我肚子疼。我看你是没病找病，满肚子牙疼吧？想左转。给顾本文打开，我跟你爸说两句话。我妈不让开。没事儿，就说两句话。我妈不让开。那行，姑给你钱，你去买点好吃的。虎子，你爸呢？一直在屋呢。你手拿的什么？糖。谁给你的？1800。你怎么那么馋呢你？就知道吃。他给我钱让我买好吃的，我没给他开门。
连长，不，舒二姐，求求你，成全我们吧，舒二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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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求求你成全我们吧。你嫌弃我了是吧？可当初我把什么事都告诉你了。我从来没嫌弃过你，我感激你。但是现在，我就想。年轻，好看，要的，凭这就把你勾走了。是，我脾气是够了点儿，那我也是为了改造你，让你进步。我没图你啥，就觉得你肚子流点墨水，人本分。你不懂，你啥也别说了。离婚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你何苦呢？你想跟他过？除非我死了，从今天起，我就把你拴在裤腰带上。一直拴到死。
今天你别跟我去了，我们到山里实弹训练，有危险。虎子，看好你爸。勤快起来了，妈回来钟表了你。一会儿火烧没了，就把锅盖给盖严，啊。爸，你要上哪儿？爸想出去走走。妈不让你去。没事，我的，在家看着锅，啊。我妈让我看着你。好，下一个。千八，全连就你不及格，这是实弹，你精力要集中。你哪只手拿手榴弹呢？右手握紧，打开。我喊预备的时候，再准备拉弦。我喊逃，你再逃。预备，逃。吴慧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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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睁开眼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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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看我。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，啊！啊！啊！我的。没想到，我爸就这样为另一个女人死了。知道，我妈是那么的爱我爸。
菩萨，你爸走了。你还要一跟我一起去背玉米、摘黄豆，一起背诗。惠德，又多丁啊！妈，又多丁啊！惠德，左多丁啊！妈，左多丁。放开了，惠德。让我看看惠德，看看惠德吧。1800也1800，你还在我这里搅什么？让我看看惠德，我也是他的女人。你个不要脸的狐狸精，你还敢舔着脸上我家来！滚！我怀孕了。你怀孕关我屁事！啥？你怀孕了？你怀孕？上我家干啥？是我会得的。放屁！我想搬过来跟你们一起住，免得外人欺负我。生完孩子，我想让你养着。我是一个有今天没明天的人。呸！1800呀，1800！你真舔着脸说出口啊你！你欺负我，肇事我的大头啊！你给我滚滚滚滚出去出去！滚！别让我看见你！你早就该死你！你带着你的野兽一块死去！你死去！惠德，惠德，你！哎！救命啊！柱子，你别追呀！救命啊！柱子！救命！啊！救命！救命！啊！柱子，你别追！哎！二柱子，你个混蛋，王八蛋！你这傻娘们儿，你老爷们儿都是他害死的，滚！还护着他。缺德事，当心你断子绝孙！你娘们儿，你真胡你！滚！
姑姑肚子里的是小弟弟还是小妹妹呀？小妹妹。猴子，猴子，猴子，你告诉姑姑，姑姑肚子里是小妹妹还是小弟弟啊？姑姑，你咋老问呢？那你说，你说，你说啊，说。小妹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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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妹妹。佩德，佩德，我来跟你喝酒。接着啊，他。妈，我还要一个。要吃饭了，吃那么多，你还吃得下饭啊？那拿着。能。哎，哪儿吃去啊？吃，好了，你都快生了！快点快点，这点污给他焚了！来，你们先上，快，快，你们几个快点快，快！小妹妹，你看。小妹妹，我吃饭了，就吃饭了，宝宝。小妹妹吃饭了，我吃饭了，我吃饭了，吃了。他怎么不吃好吃？好吃。再把那孩子抱咱家吧。抱咱家你养啊？你养。你黄嘴鸭子还没退呢，你懂个屁呀、啊！
他能生就能养。他不能养。滚！妈妈，你看小妹妹。放好他们，离开这儿。小妹妹去洗澡，好了，去洗澡了，好了，妈妈洗澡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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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洗澡了，快去洗澡，去洗澡了，去洗澡了，快去洗澡。妈，小妹妹还没有名字呢，给她起名字吧。起个狗屁名，就叫她多，多余的多。妈，你看跳云朵多好看，就叫阿朵吧。爱叫啥叫啥。妈，小妹妹对你多亲呀。我就养条小狗，才对我摇摇尾巴呢。妈，拿朵当小狗，它怎么不给咱亲了？爱亲不亲？哭了半天，朵儿不哭，不哭。你看我干啥？赶快暖和暖和，到新八家看看火。哎，吃的。姑，你以前的头发梳得光溜溜的，脸上香喷喷的，笑起来可好看。我和我爸不愿意看你笑。我爸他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他。我妈做的饭好吃吗？
好吃，妈也是好人。赶快把衣服脱了，上床睡觉。来，漂亮，睡下，闭下，快点。咋的了？让一千八上咱家吧。是不是我儿子？他太可怜了。你妈还可怜呢，睡下。你想我吗？这雪下的太大了，虎子，拿上吃的，上一千八家看看他土啊，灭没灭？走的时候，把门锁好，别让那风再跑出来。嗯。妈，还是让他上咱家来吧。你去不去？不去，给我进来。过了今晚再说。今天外头雪可大了，天太冷，千万别往外跑。把门给你锁上，在家待着好。姑，明天就能上俺家了。咋了？咋了？我，哎呦，外头，这外头这点风雪，还至于吓成这熊样啊？都大小伙子了，哎呀，你看你造的身雪，摔跤了吧？一千八门锁好了？锁好。柴火填的够吗？够。这疯子没闹吧？没闹。妈，我和一千八说了。
妈妈，嗯，你听，外面有哭声。嗯。哎呀，你是忙了吧？睡吧，嗯，睡。你们等等我，我可回来。胡子，回家吃饭啦。妈，你哭得太吓人了。猴子，你可醒了，都吓死妈了，吓死了。婶儿，我不送了你啊，我不送了。猴子，你小兔崽子，你吓死妈了你。先爸死了，前天晚上冻死了，已经埋了，是他夜里踢窗户跑出去的，死你爸坟上了。你咋能冻死呢？
成了哈，要是对我爸好一点，他不会去找于天吧？他不找于天吧，他不会死，于天爸也不会死。虎子，你不能把所有的事儿都赖你妈头上。你爸他外头有了野女人，你知道吗？是你先有野男人的。你的野男人就在这里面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还打我？你看我把他烧了！虎子，虎子，虎子，你知道他是谁？爱谁谁？他是你爸爸！我爸他已经死了。好，我本来想等你再大一点。告诉你这些，今天你跟我犯浑，我就都跟你说了吧。从那天起，我才知道，我的亲生父亲叫黄河。这上面有他的事迹，他是个战斗英雄。丫头，那后来呢？后来他老是找我跟他比武，还诚心输给我。哎呀，真没想到啊，这比武能给我比出一个媳妇来。你胡说什么？我怎么胡说了？你赵树娥注定是我黄河的媳妇儿。看，这是我唯一一张骑马的照片，把它收好。哎，媳妇儿啊，听见没有啊？快快快，站住！快！赵树娥，赵树娥，黄河，有紧急任务，等我回来，咱们不办婚礼。黄河，你一定早点回来。那再后来呢？他再也没回来。为了保住唯一运送物资的桥梁，牺牲了，被江水冲走了。牛惠德爸爸也只知道我嫁给他的时候怀着你。你不是老问妈为啥逢年过节都往江边送灯吗？
其实，我妈和我爸就缺了那一桌喜酒。崽子，这边，妈，我回来了。哎呦，我儿子，想你了。看看看看，看看你儿子，精神吧？我儿子嘛，朵儿呢？朵儿呢？朵儿，朵儿呢？生你气了，不愿意见你。为什么呀？上次你结婚的女兵照片，哭了好几天，人见了。后来不是也没处吗？笨死了你！那我先进去了啊。怎么还撅起小嘴来了？嘿，让你不理我，让你不理我，让你不理我！朵儿，想我了吗？嗯。到底想我了没有？朵儿，我想你了。一千八，你赢了。你抢走了我丈夫，你闺女又抢走了我儿子。你可以笑了。吴慧德，你救了我的名声，救了一千八的命。人家都说我是个好人，可我欠你的啊！一千八，你替我还了。我妈说，吴慧德爸爸救了他的名声，其实也救了我的名声。